广西暴雨，年入上亿的明星集体沉没，黄晓明却带着10几位艺人送了4000份募资，没有通稿，没有热搜。这次他让人意外，你听说了吧？广西大雨，灾情挺重，捐款名单一出来，网友全懵了。平时年入上亿，但言接到手软的明星集体哑火，反倒黄晓明闷头拉了10几位艺人，凑了4000份应急物资，连夜送到一线。没有预告，没有热搜，要不是官方报道，谁都不知道。其实黄晓明做公益不是1、2天了，早些年从汶川到玉树，每次大灾他都跑在前头。可当时骂声比掌声多，有人说他作秀，有人骂他借灾立人设。他呢，不辩解，第2年接着捐。回头看，那段时间是个转折点，他成立明天爱心基金，专门做长期公益。这次也一样，当别人还在琢磨发什么文案时，他的物资已经装车出发了。更让人感慨的是，谭健次先跟着基金捐物资，转头又个人掏了100万，杨紫等10几位艺人也是悄悄跟捐，全程没发一篇通稿。他们不是没流量，是选了低调。再看看那些沉默的明星，平时红毯上、综艺里、热搜榜，处处有他们。年入上亿，一个代言够普通人活几辈子，可一到灾情，连个捐款数据都扒不出来。有人随手发一句广西加油，就当交差了。黄晓明呢，当年被骂得最惨的时候也没停过公益，这次更是闷声送了4000份物资，没有摆拍，没有精修图，只有灾民手里的应急包。同样是人气顶流，一边是10几年持续捐款，一边是赚了钱就隐身，这反差够打脸。这里头当然有本账，那些沉默的明星不是没钱，是不敢动，怕捐少了被骂铁公鸡，捐多了心疼，高调被说作秀，低调没人知道，干脆装死。这叫明哲保身，就是大事面前躲着走。黄晓明算的是另一笔账，他早期做公益被扣上洗白的帽子，就是拿好事盖旧事，可一洗就是10几年，黑粉还在，公益没停，成本太高了。说白了，他根本没把公益当营销，而是当习惯。这次他启动明天爱心基金，拉其他艺人一起捐，自己退到后头，连个单人热搜都没买。但最绝的还不是这些，他捐的物资全是家庭应急包，饮用水、方便面、日用品，灾民拿到手就能用，不玩虚的，全是刚需。反观那些沉默的，他们的算盘是不发声就不会被盯上，过几天风头过去继续营业，就是出来露脸维持热度。可这次观众不买账了，这其实在释放一个信号，娱乐圈的洗牌开始了。观众越来越精，谁是真心，谁是蹭热度，一眼看穿。黄晓明用10几年证明了一件事，口碑不是炒作炒出来的，是实事堆出来的。那些以为沉默能躲过舆论的明星，其实在透支自己的信誉。迟早有一天，这笔账会换算成流量反噬，就是靠热度吃饭的人，最终被热度吞没。这是规律，不是意外。谁能留住人心，谁在裸泳，时间会给出答案。说起来有点讽刺，最不被看好的黄晓明，成了这次捐款最硬核的一个，而那些本该带头的人，却躲在屏幕背后不吭声。你觉得他们还能翻身，还是就此凉透？评论区聊聊。